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冰箱。这个冰箱呢属于内漏的时候呢，但是已经补好了。补好之后啊，这个压缩机啊，我们就看一下里面的冷冻油。里面的冷冻油如果是有水分的话，也要更换掉。然后呢，这个系统里面估计也进入水分了，我们用这个22把这个里面的水分看能不能把它冲出来。那现在的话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压缩机拆下来，然后呢，把它的油啊倒出来，看一下这个油是不是变发黑了、发黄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拆下来，把它清理一下。这个压缩机我已经拆出来了，拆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油啊倒出来，放到这里面，看一下它脏不脏。如果是油变色的话，就要更换这个冷冻油。现在我们就把它倒出来。这个油我已经倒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油啊已经发黑了，看到没有？变颜色了。所以说我们必须更换这个冷冻油。更换这个冷冻油之后，再给它这个管道啊进行冲刷。所以我没有那个氮气，有条件的话可以用氮气，但是我没有那个氮气，我就用那个这个，看到没有？22这种水种来冲它这个管道。有的人呢喜欢加一点酒精，加酒精的话对这个压缩机啊容易损坏，就说它里面的线圈高温了之后啊，那个气泡线啊，那个结缘容易脱落下来，然后呢就形成短路，就会烧掉这个压缩机。能不用那个甲醇的话，最好就不用甲醇。这个也很简单的，以前我也发过这样的视频。只要是更换这个冷冻油，就是说你补了内漏之后，里面这个进入水分了系统，然后呢，它系统里面它回那个水分会流到这个压缩机里面，因为这里是回气管嘛，这个里是吸的，然后呢这里是高压，这里是喷的，然后就会水分储藏到这里面，所以说要更换冷冻油，这个是非常关键的。如果说你把漏点补好了，然后呢你直接周真空加水种进去，然后呢它过了不了多久啊，它就会堵，就是那个变成负压。里面又不制冷了，你过一段时间停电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呢一充电它又可以，过一段时间又不可以，这样反复，所以说它里面有水分，这是不行的，这样就可以清理的彻底一点，搞好一点嘛，是不是？不要返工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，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